7天。哇，哥哥，你的响指打得真好听。其实巧虎啊，这个是哥哥用手指打出来的声音。那其实，在我们的生活中还有各种各样的声音呢。没错。那么接下来呀，就让我们和小朋友们一起来玩一个听声音猜东西的游戏吧。一会儿会有许多交通工具的声音出现，小朋友们听一下是哪一种交通工具，然后把它们大声讲出来吧。那巧虎啊，我们先给小朋友们示范一下我们今天的游戏怎么玩，好吗？好的，哥哥。我们今天的游戏啊，一会儿会播放一个交通工具的声音，那巧虎你呢，就要根据声音来猜出它是什么交通工具，好吗？没问题，哥哥。好，那让我们播放我们交通工具的声音吧。巧虎，你猜出是什么交通工具了吗？没关系，我们再来听一遍，好不好？好的。哥哥，我听出来了，是火车的声音。啊，巧虎真棒，真的就是火车的声音。那电视机前的小朋友们，你们准备好了吗？让我们一起来游戏吧。小朋友们，你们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那么既然大家准备好了，我们就赶快开始我们的游戏吧。首先，让我们一起来听第一种交通工具的声音。你是第一个，你来告诉我。那你叫什么名字呀？纪维，今年几岁了6岁了。6岁了你好棒哦！接下来让我们来听第二种交通工具的声音。哇，这么多小朋友！来，你来告诉我吧，这是什么声音？摩托车的声音。那么你叫什么名字？周小叶。几岁啦？6岁。哇，你好棒哦！你的反应真快。好，接下来让我们来听第3种交通工具的声音。哇，我们来给其他的，让我来给其他几个小朋友一点机会，好不好？来，你来告诉我吧，这是什么声音？小汽车。那来向姐姐介绍一下你自己吧。我叫张恩云，我今年6岁。我上大班，我是会进幼儿园的。好棒哦，张仁宇小朋友，其他的小朋友也要加油啦！让我们来听下一种交通工具的声音。我知道，巧虎也举手了。第一个，巧虎是第一个呀。是自行车。是自行车。小朋友们，你们说是不是自行车啊？你们好棒哦！谢谢姐姐。好，来，让我们来听下一段交通工具的音效。我们来给妹妹一次机会，好不好？来，你来告诉我这是什么？消防车。你叫什么名字啊？你今年几岁了？大家都是大班的小朋友，你们好棒哦！我们接下来还有机会哦，要多答几道题哦。现在让我们来听下一种交通工具的声音。我知道，好像所有的小朋友都知道答案，要不然大家一起告诉我吧。救护车！哇，好棒哦！给自己拍拍手，你们好棒哦！好，这个题目是有点太简单了吗？让我们来听下一个吧。我知道，巧虎。好，给巧虎一个机会吧。谢谢小朋友们。巧虎，你来回答，刚刚这个音效是什么呢？是飞机。是飞机。巧虎说是飞机，你们说对吗？对。来，让我们一起给巧虎拍拍手吧。
巧虎好棒哦！耶！今天现场的小朋友们都真的好聪明哦，他们猜出了所有交通工具的声音呢。不知道电视机前的小朋友们是不是也猜出来了呢？如果你也猜对了的话，记得给自己拍拍手，鼓励一下聪明的自己哦。好了，今天的巧虎星期天就到这里啦，请大家继续收看我们的节目《巧虎来啦》。